Hello， 大家好，浪子走中国，用脚步丈量中国。我现在在内蒙古包头劳动公园。这个视频我带大家逛一逛劳动公园。前面是老年旱冰队，滑得好潇洒。悠扬的歌声，滑得太好了，老当益壮啊。好厉害。包头劳动公园是内蒙古地区面积最大、设备最全、项目最多、形式最新的大型公园。劳动公园总占地面积53.8公顷啊，其中湖面面积5.8公顷。这边是一个健身广场，有很多市民在健身。今天阳光明媚啊，天气非常的好。这边有一个亭子，我们登上去俯瞰劳动公园的全景。我们登上这个亭子，劳动公园就位于包头的市中心。站在这里可以俯瞰劳动公园的全景，前面是一个人工湖，我们去人工湖畔走一走。从这边下，劳动公园的环境好优美啊，前面是一个圆形的石拱桥，我们走到桥上去。湖边的杨柳也嗨出了嫩芽，湖中间还有一个亭子，可以俯瞰湖景，从这个视角俯瞰劳动公园，非常的美。春天的时候来这个公园踏踏青还是相当不错的。现在我们走到那个亭子那里去，这个亭子过不去的。包头是内蒙古重要的工业基地，劳动最光荣。这边还有一个石拱桥，我们走过这边这个石拱桥，这边还有一个大的摩天轮。包头劳动公园也是市民休闲的好去处，老年旱冰队也是劳动公园的一道美丽的风景线。包头这边跳广场舞的比较少，没有看到跳广场舞的。前面就是大型的摩天轮，这边是一片沙地，有很多小朋友在玩耍。有小朋友在荡秋千。包头这座城市还是挺休闲的，生活节奏不是很快。
这里就是内蒙古包头劳动公园。这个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浪子在穷游中国的路上，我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。